大连，你看一下啊！你我给你开玩笑的，真的是关门了，这里边的展池啊都没有了，到处都是人，然后到处都是车没提的。整个东莞，他说他有46家店，现在全部都关停了，全部都被查封了，啊！里面全部人坐这都在这等关店，展车全被拖走了，他妈的，安安的也被全被拖走了。